好，大家安安，我是月。这一次呢，来录制一个懒人的润轴的教学。而这个做法基本上可以适用于绝大多数卫星轴，只不过正常来讲，如果你要有一个比较好的平衡感润滑，最好还是把整块键盘拆开哦，包含像我手上目前的这一块 GMMK Pro。但碍于我是用手机录制的，所以没办法说去一直调它的近远，就是刻意去调它的拍摄距离，所以我会尽量就是完全不动角度的情况下去拍摄。哦，那么我还是必须要先讲一下，宣传的部分我就不提了，就这一期毕竟是教学，我就不刻意宣传了，反正就依旧。喜欢还是我们看到的，就是你如果喜欢或者是你认同这部影片，照样按赞、分享、订阅，好吗？好，那我们开始教学吧。就是原因呢，就是因为有网友在 GMK Pro 下面留言问我说啊，那这块键盘卫星轴会粘住，那如果假设我买到这块键盘，它有这样的状况，有怎样的处理方式？我现在就大约来聊一下。这款键盘官方用的润滑就是，Goris 它使用的润滑油，在这个平衡杆上的，就是卫星轴上的润滑油，用的是比较粘的，就是偏固态的那一种，所以导致它不常用的情况下，它会粘得很死，就会变成说你的空白键分，就是例如说你的空白键也好，或者是其他长按键也好。你分明装了轴下去，就是你已经装了机械轴下去了，机械轴，注意到没对好，就是你分明装了机械轴下去了，但按下去它弹不起来，而且是很严重的弹不起来。而这种方法你就别无选择了，你就必须要去润轴，尤其是很多人很喜欢用例如说像金粉轴或者是传统红轴，就是其他家的红轴，那种只有触发压力可能一路压到底。它还没有超过50克，甚至没有超过60克，就是克数在极压到底的情况下，它回弹，它的弹力实际上是不足的情况下，GMMK Pro 它的这一根平衡杆，它是没办法被整个带起来，你就会发现它有点像是被磁温光线啊，或者是播放速度减慢，它没有弹起来，所以你就势必要润滑它，正规的润滑手段，我刚刚有提过，就是最好还是把它拆开。而拆开的影片呢，我会放在就是连接下方，就是我会 po 官方怎样拆这一款 GMMK Pro 的影片。然后建议我会建议说，大多数人把它看完再来拆，而它拆没有很难，所以我觉得刻意去录这个有点太划水。就是它这边一共有8颗螺丝啊。这边有2颗，我翻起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四周遭几个侧是有螺丝的，包含像它左边这一边还也有2颗，但画面碍于画面，可能要拉一下。这边也有2颗，然后这里2颗，一二三四嘛，然后左2侧各2颗，一共8颗。你把这8颗螺丝转下来之后，先找个好地方放好，然后官方他会建议你翻回来。然后再把上盖拆开，因为它的下盖就是它下盖这一个插口是有一块 PCB 的连接线，是插在它的基板的 PCB 上，所以如果你是选择从后面这边打开的，你要很注意这块是很重，应该我听出来，它是一块铝合金，不是一块塑胶板，所以你如果要反过来，就是你选择要反面拆，你在拆这一块。背板的时候，你要很注意，它有一个好像3pin 还4pin 的线，你要记得先把它从 PCB 板上分开。而官方的做法是螺丝拆完之后反过来，它的那个做法我觉得是比较安全。那么刚刚讲它拆的部分，我会放在这部影片的下方，我会建议去看官方的，因为官方的操作一定是最正确的操作。我们这种业余玩家。操作的方式可能会有一点问题，或者有一些错误。而这一部影片，因为我比较懒，我没有把所有键帽全部拆掉，就跟大家大约聊一下。而
通常来讲，如果你要做，至少要有一支笔，就是一支水彩笔，水彩笔就行了。毛笔也行，但毛笔的头可能毛会太多，所以你有一些缝会插不进去。然后如果你不喜欢沾到油，最好还是来一支镊子，因为镊子这个东西呢，你沾到油拿卫生纸擦一擦，基本上就可以很干净。好，我们大约夹一下给大家看一下。正常来说啦，就是如果你是刚买回来的情况下，它整块键盘实际上是没有键帽跟轴，这个都没有，这些都是没有的。所以你在买回来第一件事情，就是看你是不是中奖了轴的问题，你就是先把轴体装上去，你打算用的轴体装上去，然后把 Enter 啦，然后像Backspace 啊，或者是 Shift 这些按键都一样，就是把键帽装上去。装上去之后，你就压压看，如果它能够正常弹起，然后你不觉得它手感很差，那就不需要刻意再去改动它，因为你再去改动它，可能也不会差太多，因为这一款它的 GMM Game Pro 它所配的平衡轴并不算是非常好的，就是玩家给它的普遍评价是相对一般的。好，我先把它弄起来。哦，这是拆轴器，这个在 GMM Pro 里面有给，但这不是原装，我手上这一个是先前另外一块键盘留下来的。就是你正常来讲，你拿到，如果你没有润滑油，你没有润滑油的情况下，就是拿水彩笔夹这边去擦它的外侧，就记得哦，你的水彩笔要是干净的，你去擦拭它的外侧，然后你每擦一个甲轴，就是拿卫生纸大约的把它的头擦过。你只要这样做过，它的油减少，你会发现它会顺滑一些些。而你把两个轴都擦过之后，你会说啊，那擦过之后要怎么处理？有几个做法，一个就是你不装轴，直接把键帽装上去。因为润滑油它通常都会有个特性。大多数的润滑油都会有一个特性，就是第一个你常用它会润滑，第一个是常用润滑，第二个是预热它也会润滑，而怎样加热它，你去刻意的去把键帽去做晃动，因为正常来讲，所有的我们看到的平衡感，就是我们看到这种卫星轴，它实际上都会有一定量的晃动空间，你把轴拔掉的情况下，实际上是相对好晃动，你就去晃动它。而晃动的原因有两个，一个是你擦拭的时候你可能没有擦得非常均匀，所以你会让它整个轴可能某一些油在某些区域它还是没有擦得很干净，那你就必须借由这样子的晃动让它变得比较均匀一些，当然这就是一个做法。而你把它晃动完之后，你再把它拆开，然后再装上你的轴和，就是装上你的轴和你的键帽再去试试。如果尝试感觉起来可以，那基本上这个轴可能就完全不用动它。而如果你觉得你擦完了还是不行，那最好的方法还是去买罐润滑油。这一罐是我在硬派买的，我的印象是杜邦的 GPL2005。G0吗？我忘记了，就是它的编号是杜邦的润滑油。这一款在 PPT 也好，或者是 B 站的一些就是有在玩键盘的人都蛮推这一款润滑油有的，因为这一款润滑油除了润平衡感之外，它还可以润轴体，就是我们看到机械轴，就是你如果机械轴要润滑的那一罐还蛮好用，就是它两个都可以做。就差不多应该就这样吧。就如果你正常润的情况下，就是如果你已经有油了，你的做法还是一样，最好是先用干净的水彩笔先把原始的润滑油大约先擦过，或者是你拿卫生纸擦也行，但用卫生纸擦会有一个危险性，就是它的卫生纸毕竟它会有所谓纸的那种纤维毛絮，它可能会掉下去，如果它不小心掉下去卡在你的那个轴上，它可能会导致接触不良。就是机械轴，不是机械轴啊，你的PCB 板上它因为是热插吧，它是有两块黄片，
但你如果用卫生纸擦，它很有可能屑屑会掉进黄片，然后就导致你的接触会有一些不良的情况，就是你的这个机械的这个脚和黄片夹得不够紧，就会出现它会有使会有一些讯号不良。所以我个人会建议你买回来这款就是 GMA Pro， 最好还是先把整块键盘拆开来，对轴做，要么你就全面性重新上油，要么就是跟鱼人一样，就如果你是比较懒，就是先撤，看它的轴能不能借由用水彩笔的方式先擦过一轮，看它能不能用。这是一个做法啦，不代表它一定就是最好的做法。如果你怕说啊，我都已经要买了，我就没打算，那就是没有打算说一定还要在那边等新的润滑油来。那我建议你还是润滑一并买一罐，然后水彩笔也一并买一支吧，这是最好。然后就是搭配镊子去调。好，那么大致上这一期的内容就差不多到这，约莫十来分钟的内容，我先把它装回去。因为这一款的平衡轴，它的润滑油真的是下太多，所以导致它很多的轴，实际上 PET 我印象就很多网友在喷，然后八板我不知道有没有网友喷过这件事情，这个我好像没有很仔细看过，就是它的轴，它的这个夹轴，说用镊子夹，原因是因为你这样比较不会沾到手，然后你就是把用镊子夹起来，然后对它的轴的四个区域做润滑，润滑完之后就直接上键帽去试。反正我这一块大多都有润滑过，但有时你会发现它偶尔还是会卡住。现在比较不会了，就是它我也没有调的非常好，虽然我有把它拆开调过，但调起来还是会有一些状况。所以有些网友会说，他们会建议说，你如果真的有心思想要把这块键盘调好，最好的方法还是直接去买其他家的卫星轴，然后把它原厂的卫星轴换掉。这是有网友有提的，因为我看了几个包含像 FB 的一些社团，这块键盘它的讨论度实际上还蛮高的，只是它的平衡感真的就让人觉得，为什么你一定油要上这么多，上到蝙蝠效果这件事情。好啦，那我们这一期的影片就废话差不多到这，反正就跟大家提一下啦，然后最后还是再提一次，我个人还是会建议，如果你买 GMK Pro 这款键盘，就是你如果是买这款键盘的，就尽量不要怕麻烦，把它整块的我们看到的整个键盘直接拆开来重新上油，它才可以有最好的发挥，就是它的卫星轴才会有最好的发挥。那如果你不想这样做，那就是照着影片我的闲聊当中提到的，你最好还是把键帽拆开，就是你把不是键帽拆开，你在刚拿到的时候，你就直接先装键帽先去试，就是装上你要用的轴和键帽先去试，看它的卫星轴和机械轴能不能够正常的把你的键帽顶起来。如果它可以把键帽给顶起来，然后手感上看起来是你可以接受，那么你就可以考虑不调。但如果是不能接受的，我还是会建议你至少用水彩笔先把它油先除掉一部分，或者是直接拿新的油来先除完油之后再重上，会获得一个更好的效果啦。毕竟你买了，你总不会希望说啊，因为它平衡感不好，你就把它放在旁边吃灰吧？这大多数人应该不希望，所以最好还是把它拆开来重上。而如果你只是我拆开过了，但我现在已经装好，我懒得做，就是做这些事情，那就是以鱼人的说法，你最好还是就是用鱼人的说法，你把键帽这些和轴拆起来，然后用镊子和我们看到的水彩笔这两个东西去对轴做擦拭和调整。好啊，那我们这一期的内容就差不多到这边了，也十来分钟了。如果还是觉得说你们就是还是觉得说需要录影片要我直接重置，好吧，我就摸鼻子我就试试看这个拆开重置吧，虽然我是不希望这样做。好啊，就是希望这段影片对于某些买 GMNK Pro 的人会有一定量的帮助吧。好啊，那么我是玉恩，我们下一期再见吧。